而距离选举只剩下3天的时间了，这个时候对于各阵营来说，在选票方面的计量更是必须要格外的谨慎。究竟要固守哪些地区，或是在哪些地区力求突破呢？我们先带您看的就是在蔡英文这边，蔡英文在投票的前3天，还是在客家庄这边持续的扫街，可以看出这一次他打出了客家妹的竞选宣传广告，颇有希望能够在客家庄为绿营反攻的议会。在这里可以看到夹道欢迎，就像热闹的宗教绕境活动一样。而蔡总部更是喊出了这一次在苗栗跟新竹县得票要冲过45%的门槛，在新竹市则是要过半。不过看看过去历届的大选蓝绿双方在客家庄的得票，其实这样子的比例对绿营来说，的确是为自己定出了高标准。关键72小时，蔡英文脖子上绑花布攻进客家票仓，除了狂扫苗栗，还有新竹市闹区圆环测试人气。医生护士从整间冲出来喊动算，新娘子穿白纱也来激情相挺。这边有人比大拇指，但后面是呛虾，没关系，扫街是不是动员看得出来？手上小旗子是宣传车上随意丢出来，自动集结的支持者开心满地捡，要不好彩头、葱蒜都拿出来挺，连小朋友都跑到学校围墙上凑热闹。我知道客家乡亲感到非常的高兴，因为有客家妹做候选人，而且客家妹要做台湾第1任的女总统，来，好不好？非常期待我们能够在我们的实力的得票率可以达到45%以上。新竹也喊出要拿过半，只是蔡英文拼了命南征北讨，选前似乎又收了风寒。蔡英文1次2次猛擦鼻水，受访前忍不住直接从口袋掏出卫生纸再擦。总统投票前，蔡英文只能拿出客家应景精神，跟感冒病毒搏斗了。TVB 新闻，李国正、林秉仪 SNG 小组苗栗新竹报道。